我的能力就只能接掉到12:15，15分还是18分的时候，我靠，我跨你们入侵税也来丢。我今天很开心，很舒畅，可以请到龙哥来。他通常都是在幕后默默的努力，然后不让大家发现他。不过今天就是摊在菩萨的面子上，把他拉出幕后，就是想问一下龙哥。现在脑袋浮现的就是跟吴王爷的故事，但是我第一届受这个南港东龙宫的委托，要做南港庙，一颗多是人情正科，一颗的大千岁是从来毋捌来过金王金富大千岁，因为是我第一届做，所以不只是三日电视台做紧张的，东龙宫的顶顶下大大细细拢足紧张的，因为和电视台合作是南港东龙宫几啊百年的历史以来，毋捌发生过代志。阮做认真，阮做谨慎，阮准备甲做充分的，要来为这人南港东龙宫人神正科庙平安祭奠，来做一个电视顶端的营销。所以这专栏的内容有一项就是希望一天在这个人神正科要请大千岁降临的时候可以直播出去，那时候的直播它就是网络它就是电视上的直播，它没有别的选择。对，那所以我们安排主播到现场，比照大甲妈的模式，主播台就设在阎王请水台的旁边，就在阎王请水的现场要做新闻播报，而且要以现场的盛况当背景把它直播出去，那时候就只能有这种方法。那事前的协调是这样子，我们先讲东港这边，东港这边破例让我们搭了一个台子在这个请水台的旁边，但是东港有五大科，其中有一科人数上侪叫做指挥科。指挥科对我三立电视台要求讲，请王阿姊请起来，40分钟内，我所有的人爱离开现场，赶回去甲东龙宫的庙埕，因为遐有搁搭另外一个主播台伫遐，因为我敢会当有一套装备，我40分钟内无出去，指挥科无负责，因为迄个文王爷啊、先锋桥都要出门啊，都要出发啊。所以我40分钟内一定要离开，啊无，这南港庙一定大乱。我讲无问题，爱从我拢做有五架车，一定爱到40分钟内离开耶。海边啊，听水台。那我唔知这有偌困难，指挥科嘛唔知我有啥物困难。但是我甲人讲好，我嘛无其他的。会通好艰苦的，吼、哦、好。啊，我甲伊讲，我电视台内底对，因为正常的时段就是12:00到12:30，但是咱后去参观东港庙王的这个过程，拢知影，大概十一点九班集合，七角头九班集合，十一点集合，大概11:30、12点集合，那大概12:30这一点出发，对东龙宫出发去海边啊，要准备要请哦。正常的流程大概是安尼，但是公司会当给我的时间，就是12:00到12:30。电视频道的时段是非常珍贵，分分秒秒都是钱，而且12:00到12:30那是精华时段，有多贵，贵到不敢去算。然后我用我能协调的台面上跟台面下，我都去协调。人家要告诉我，啊，给的这个时段是最好的时段，你不要你还要什么时段？啊，你是那时候我没叫人去吧？对，我没有盛况可以拍啊，怎么办？那我用尽我的能力，就是没有办法。公司就是只能12:00到12:30，我没办法，我就抱着我的揣测不安的心。我就下了东港，准备要迎王。我沿香港稳步千岁啊，兵。我讲我的困难，
啊，你就问我，啊，你有跋过无？你有抽签无？你有安那无？无，我讲并无，因为你不能让神明去处理你人应该要处理的事情，但是你的难过、你的揣测不安、你的困难，你是可以让他知道。好，那我就做了这个，我就改变格，我把我做过的事情，但是我现在我的能力就只能协调到12点至12点半。那请注意一下，透早我把庙口工课拢拍了好啊，我大概12点的时候，我赶到海边啊，我去主播台顶馆，把所有该顺的拢顺过，我把信号该顺的拢顺好啊。12点50、55，所有人standby，准备5分钟后要开工。5分钟后开工，12点准时开工。捌去东港了，在12点都无啥叫伫遐，对。伊正常有200-300顶的叫，迄天伫遐叫无超过30顶，而且稀稀落落。那我用我的技术性去克服，我俩下，我看到2-3顶，安尼就好啊。啊，但是个气势就是无法度喘。好，那我就抱着我的遗憾开啊，那一路按到12点。三立台湾台的新闻在那一天的中午12点准时开啊，然后新闻一路播到12点15分还是18分的时候，我看到文武千岁来叫，我看到文武千岁爷的轿，对我主播台后面去。我看到文武千岁爷的轿，穿深蓝色绢班衫的轿班，和大汉乐团，对我主播台后面。我目屎都拢喷下出来，我知影我点样甲王娘讲变的代志，伊拢知影，但是我唔知影是安那会这么紧。这时间就来到现在，新闻继续报出，然后主播一直讲现场的情况，对，一直到要收尾、片尾要收煞的时阵，对，新闻做出的都是班头摆板摆好，这个律师徛去清水台啊顶悬，啊，球班。瑞士的引导之下，用要请王林静上请水台啊，要即个要开国典礼，啊，所以请将台顶管用满满拢是人。虽然我报出无200-300顶桥，但是迄是上厉害的。新闻报出是安尼，对。但是过来咧，就要请开王林开讲了，就要请王啊，对。请王报含头报着。我40分钟来，我都爱离我迄个5架车，我 SNG， 我有3架 SNG， 我爱离开的，过2架车，遐转播的车我爱离开的。车往一车起来，肩负大千岁，但是时间已经拖着啊，所以这位客唔是来含你协调啊，伊是来叫你，你是当时要出去。但是我线要收回来，对，我物件准备好，我摊桌啊录的物件，甚至陈建安、黄志宇这两个主播爱现场做新闻，传回去台北，因为爱及时播出，迄天因也才看伊。
我紧款款的，应该三十几岁对。然后我就看到滨海公，对。沙滩起来的滨海公，滨海公沙滩的上外口停一顶桥哩啊，迄顶桥叫做文富千岁呀。一动伊啊，因为伊无出来，后壁个桥拢未出发。啊，必须爱阁讲，迄颗跟王爷公的桥，就是摩杆。王爷公应该两三百顶桥冻掉的。我五只车出去，指挥科的只兄弟替阮开刀，一路冲出去。同尾只车离开滨海公园的时阵，我看到碎石碎钉，那一支箭从安尼射出，对你后壁冲出，碎石碎钉冲出了后，文武千岁呀，王爷公的桥，嘛那一支箭甲阮拢冲出，我射出，我只能讲那千钧一发，绝对不是你能想象的。但是这些困难，我首先我所操办，我所无法度甲任何人讲的，我拢甲王爷讲明白，但是伊拢替我三日电视台往打杂好，啊，规拢圆圆，规拢顺时，人生正好，人人要平安这一片，三日电视台第一届含。即等间当然强项，啊！我袂当讲我有做到一百分，但是我感觉讲我有做到人合心、含心、人含心，拢至少有一基本的这关。但是我嘛对个，这个是安那，是安那，这十二。点十五分、十八分的时候，王爷公的叫着来个，这请水台边啊，这我是一直不可思议的代志。所以归拢完完，庆功宴结束，我就去问这保安干的叫班头，保安干叫班主委，当初的叫班主委就是今嘛东港东龙宫的副董事长李庆祖祖哥啊，哇，祖哥啊！恁唔是拢阿讲无法度，恁来甲即个请水台来甲迄落派出所啊，要请哦，无点半卖一点，阿是啊十二点十几分你就来。伊讲，哎，刚嘛唔知啊，七角头足早就来啊，嘿，啊，大家拢招呼讲，啊，无大家今日食饭食食，讲好啊，食饭食好啊，对，十一点半大家拢食好啊，哪是啊，迄个会遐尼早？啊，十二点半吃好，啊，无咱就出发，好啊，出发，即个头就出发啦。对，啊，就去甲请水台啊。啊，我则甲祖父讲，祖哥啊，特别请水进前，我甲王爷讲变，我不拢你，拢你讲变。啊，你讲这是超自然现象吗？那很自然啊，哪里不自然？对，那你说科学吗？没有啊，这人文有什么好科学不科学的？对啊，那全部都是依照惯例，只是那一年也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提早了。那你说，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就像我刚才讲，这就是人与神共同写下的一个属于台湾文化的故事。把老神搭这个节目，其实它很特殊，它很难得。对，但是绝对不是我一个人或是宝岛神人大团队可以做出来的一个节目，它绝对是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生活，而且你把你的民俗融入生活的人，对，大家互相合作，大家互相帮忙才能做出的一个节目。对，我们非常谢谢三界之爱所谓心情，我也很感谢在台湾这块土地以及大中华圈对民俗文化说热爱就热情的人，因为有大家合作才有今天这个节目，只是我们有这个我们有交代这个工作，我们要负责把这个工作
做老师。啊，我这人会当讲台湾民俗文化复兴尚未成功，然后民俗同好要齐心合力，才有可能会当让今日兵马大军啊。其实台湾的民俗文化，你讲伊定位，伊就做定位。你也看伊，伊就是什么都不是。建议大家把民俗融入生活，那民俗其实也没什么，它就是规矩跟礼节。那未知事宜后面也不再报告。谢谢龙哥。